大家好，我是滑板弟，我现在在珠峰古堡，最近2天把这边的风景都看了一下，然后现在我朋友推荐我去吉隆镇乃下村，听说那里是一个世外桃源，海拔特别低，然后还有雪山环绕。现在我就带着小黑跟我一起滑着这块电动滑板去吉隆镇吉隆县，现在已经收拾好了。小黑走，上车，上，走吧。现在要路过这个温泉了，再去泡一下。我这个头发太乱了，我现在在这里洗一下呀。这个是天然的温泉，我先把这个水存起来。对，好，它现在就在积水。哇，这个水温还是特别烫的，全是矿物质，全是泡沫。为什么我这个泡沫都是黄色的？不知道，是绿色，不是黄色。哎，为什么是这个颜色？不知道啊，会不会有这个颜色？太舒服了，兄弟们！现在回来了，小黑还乖乖的坐在车上等我。上！哎，小黑自己蹦上去。刚洗了个头发呀，现在要柔顺多了。这条狗好像想跟着小黑走，把它抱上去，跟它走路。你看我的车。看时间了。这边有野生动物呀。现在车没什么电了，前面刚好有个村庄，要不就去那个村庄露营算了。上，不好可能你自己跳下去。走，看看，好高兴啊！
太扎了，这个小黑跳不起来了，跑不起来了，觉得这个草太硬。哇，在这里露营可以。今天就在这个河边露营，这个水还挺清澈的感觉，然后可以在这河边烧柴火做饭。现在还早，我去捡点牛粪，看一下这个牛粪应该是干了的，哎，应该可以直接烧这个牛粪。窗户打开，好，昨天就在这个河，小黑出去，昨天就在这边河边露营的，这个河都结冰了，看一下，哇，昨天太阳能板没收，我就想着白天的时候它就自己充电了，还是不错的。哇，看一下这个雪山。